大家好，家里面有茄子，不要总是炒着吃了。今天分享一个茄子非常好吃的新做法，不用炒，不用蒸，出锅后金黄酥脆，吃着外酥里嫩，比吃肉还要香。跟着视频来看看我到底是怎么制作的吧。首先准备2个树上摘回来的茄子，洗净后把根部切掉，然后再削去外皮。这个季节的茄子有些老，而且外皮有些发硬，如果不去皮会影响口感。全部去完皮后再改刀切成薄片，也不需要切得太薄了，切成像视频里面这个厚度就可以。然后再改刀切成细丝，也不需要切得太细了，大约和筷子的粗细差不多就可以。全部切好后，直接装入一个大点的盆中，再向茄子里面撒入一把食用盐，下手充分的抓拌均匀。加入一些食用盐，可以杀出茄子里面多余的水分。充分的抓拌均匀过后，先放一边腌制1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准备一些配料。1根胡萝卜，去完皮后把根蒂切掉不要，然后再改刀切成薄片，接着再切成细丝，最后再改刀切成胡萝卜丁。茄子里面搭配一些胡萝卜，不仅颜色漂亮，而且还可以增加营养。全部切好后，先装入盘中备用。再准备1个青椒，先改刀切成长条状，然后再切成小碎丁。茄子和青椒可以说是神仙组合。全部切好后，和胡萝卜先放一起备用。再准备1节大葱，从中间对半切开，再切成长条状，最后再切成葱花。花切好后，和胡萝卜、青椒放在一起，再准备1块去皮的生姜。先切成薄片，然后再切成姜丝，最后切成姜末。把姜末稍微剁上几刀，这样吃起来的口感更加细腻。剁好后放入盘中备用。这时候我们的茄子也已经腌好了，杀出了很多的水分，向里面再倒入一些清水，把茄子清洗一下，洗掉表面的盐分。洗净后控水捞出，再用力挤干茄子里面的水分，尽量挤得干一些，然后再放在案板上。茄子切成小段，也不需要切得太碎了，稍微切上几刀就可以。切好后直接装入大碗中，再把提前切好的胡萝卜、青椒丁加进来，调味加入1勺食用盐，适量的胡椒粉，少许的13香，再打入1颗鸡蛋，吃起来的口感会更好。然后再用筷子充分的搅拌均匀，把所有的食材全部混合在一起。搅匀后先放一边腌制5分钟左右。接着准备1个昨天吃剩的馒头，先把它掰成小块，然后放入绞肉机里面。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易，如果今天的这道菜对您的厨艺有所帮助，请动动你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1个留言和点赞都是我创作的动力，非常感谢大家。扣上盖子，把馒头搅成馒头碎，尽量打得细腻一些，越细腻越好。最后搅拌成像这样就可以，倒入茄子馅里面，加入1小勺面粉，面粉不需要添加太多，只起到粘合的作用。下手充分的翻拌均匀，让茄子和馒头碎充分的混合在一起，尽量多抓拌一会儿。最后抓拌至像这样比较粘稠的状态就可以了，然后再揪出1小把茄子馅，放在手里面，像这样给它捏捏，然后再向2只手给它用力的摔打一下，这样会更加的紧实。后再搓成1个圆球，像这样1个丸子生坯就做好了。全部做好后另起锅，倒入多一些的食用油，然后开大火，把油温烧至6成热，放1双筷子下去，只要周边冒密集的小泡泡，就证明油温合适。然后把做好的丸子生坯1个1个的放入油锅中，一开始火可以稍微大一些，
这样可以使丸子快速定型，不散花。全部放进去以后，转中火慢炸。这时候千万不要搅动，让它有个定型的时间。炸至30秒左右，炸至定型后，再用筷子轻轻地搅动几下，使丸子受热均匀。这时候要勤翻动，防止丸子炸糊了。一定要开中小火慢慢炸，千万不要开大火。如果火太大，容易把外皮炸糊了，里面还是加生的状况。全程大约炸至5分钟，炸至丸子表面有些金黄，先控油捞出。想要丸子酥脆不回软，接着把油温再次升高，然后把丸子放入锅中复炸一遍。2次复炸时间不需要太长，大约炸至15秒左右，把丸子炸至金黄酥脆，控油捞出，装入盘中，就可以给家人美美的享用啦。茄子丸子这样炸出来，外皮金黄酥脆，看上去就非常的有食欲，而且即使放凉了，吃起来照样酥脆不回软。掰开一个可以看一下，外皮是脆脆的，里面的茄子馅料鲜嫩多汁，有茄子和鸡蛋的鲜香味，而且还加入了胡萝卜、葱花和青椒，口感也非常的丰富，里面还添加了发面的馒头碎，暄软好消化，老人孩子可以放心吃。再蘸一点番茄酱或者是辣椒油，哇，真的是太美味了。它不但可以直接吃，还可以涮火锅，当零食都非常的不错，做法也非常简单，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点我头像可以观看更多的美食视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